大家好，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花生到底好不好？有什么样的作用？应该吃多少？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花生到底有什么样的作用。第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花生对保护心血管有一定的作用。一项研究结果显示，跟那些不吃花生的人相比，平均每天吃4到5克的花生，脑梗死的风险降低 20%， 整体中风的风险降低 16%， 心血管疾病包括就是中风缺血性的心脏病，比如说冠心病、心梗等等，这些的风险降低 13%。 第二个研究，在2021年美国心脏学会也发表了一个关于这方面的相关研究文章。文章显示，花生中所含的不饱和脂肪酸、膳食纤维等等，这些营养物质可以增加我们的血管、血脂、血压的控制，从而起到预防心血管疾病的作用。每天吃4到5克花生的人，要比不吃花生的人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降低 13%， 中风的风险降低 20%，而且主要是这种坚果类与心脏病这种相关性会比较明显，比如说核桃、开心果、腰果等等，这些会关系更加明确。花生是怎么发挥作用来降低脑梗、中风这些病的风险呢？花生它属于一种种子类的坚果，花生里面有很多利于我们心脏健康的营养物质，比如说不饱和脂肪酸、维生素、膳食纤维等等，这些营养成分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可以改善血糖、血脂的状况，从而对降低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产生作用。第3个研究也是在2021年的医学权威杂志美国临床营养学杂志上，224名具有代谢综合症或高风险的志愿者。代谢综合症其实就是一种能够让人患上冠心病、脑卒中、肾血管还有周围血管疾病以及2型糖尿病等等这些危险因素。有这些因素，代谢综合症这些因素的人，他的死亡率比正常的普通人要高。最终得出一个结论，就是每天摄入适量的花生，代替部分的精致谷物，比如大米，可以在不增加体重的情况下，改善高风险个体的心脑血管代谢。这些研究都表明花生对我们的心血管有益处，只是说我们最好是怎么样？最好就是吃适量的花生来代替日常饮食中相等量的能量，这种精致的谷物，这种方式会更加好。花生的第2大作用，花生对认知功能还有压力反应存在有益的影响。发表在临床营养学上的一个研究表示，食用花生还会对健康年轻人18到33岁的人群认知能力和压力反应产生有益的影响。研究人员对63名参与者进行了维持6个月的干预研究，使用花生和花生酱对认知功能和压力反应有产生有益的影响。原因可能就是这种多酚类化合物的摄入还有短链脂肪酸水平升高是有关系的，而且这种花生跟花生酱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 维生素 E 对于保护我们的神经有保护作用，能够补充大脑神经的能量所需要的葡萄糖。有其他的一些物质对我们的神经、对我们的记忆力、认知能力是能产生比较好的帮助。研究最后强调，花生作为一种坚果，适量食用对我们的健康是有益的，可以增加年轻人记忆力功能和压力反应。但是研究也表示，相关性的这些生物学机制还不是特别明确，还需要进一步设计这种临床实验，增加这些参与者的数量，或者说增加观察的时间，来明确使用花生对认知功能明确的机制。另外第3个就是适量使用花生，
是对我们健脾和胃、润肺祛痰、润肠通便有一定的作用。花生性平，味甘，入脾肺经。本草纲目里面讲花生仁味甘气香，能健脾胃，饮食难消化者益之。也就是说，花生可以健脾和胃，对脾胃不好出现吞酸反酸就有一定的缓解。比如说面色比较萎黄，没什么气血的人，比较容易累的，有时候会头晕、眼花、心悸。第二就是花生，它对祛痰也是有帮助的。本草纲目里说，花生能够润肺化痰。如果说是舌苔很厚，舌苔也非常多，这种类型的人，可能花生就不太适合。第三，花生可以润肠通便。对应血虚的人群，有便秘、舌头比较红、舌苔比较少、手心脚心发烫，这类型的人缓解便秘会比较好。花生吃多少量比较适合？中国居民膳食指南就建议适量的食用坚果，作为日常饮食有非常大的帮助。每周最好食用50到70克的坚果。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制作视频不易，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帮助的话，可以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别忘记点赞收藏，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内容。我们下个视频见啦！